相互陪伴，共同成长。大家好，我是顾吉哥。Netflix 无疑已经成为全球串流影音龙头，而且业绩年年增长。我之前也介绍过了很多的影音产品，当时就一直在想，什么时候才会有 Netflix 正式授权认证的电视盒呢？今天我终于等到了。全台湾目前唯一经过 Netflix 正式授权的电视盒子，它就是很 Apple TV 的 Dynalink 电视盒。令我震撼的是， Dynalink 除了可以达到 4K 60 frame 的品质之外，它的价格竟然只要新台币1000出头，而且全部 Made in Taiwan 台湾制造。我们马上来打开这个潘朵拉的盒子，一窥虚实吧。影片最后还会提供2台 Dynalink 电视盒子的抽奖活动，请务必看到最后哦。简单粗暴，我们马上开始。喜欢我的视频，还请订阅分享，加点小铃铛哦。你的鼓励，我的动力。Netflix 之所以很受欢迎，归根结底不外乎是美式简洁的操作界面、丰富的片源、4K 60 frame 加上杜比音效的影音品质，以及在对的时间、对的地点聚集起来了对的人。其中充足的影片资源，除了外购的影片以外，还有许许多多脍炙人口的优质自制影片。最重要的，它还可以提供 4K 的影音串流品质，以及杜比环绕音效。以我个人是早期串流影音从业者的过来人来说，要提供 4K 的影音品质，这在几年前根本是天方夜谭。其实就算是现在，也必须要有很大的市场以及雄厚的资金做后盾，才有可能成功。而 Netflix 为了达到世界上任何一个角落的会员都能够享受 4K 的品质，因此它跟每个国家或地区的 ISP 采用签约认证制，除了当地必须有足够的潜在客户市场之外，还必须保证能够提供高品质的网络连线。在台湾 Netflix 毫无意外的选择中华电信，并且将机房设在中华电信的板桥机房。也就是因为这样，台湾的朋友们只有在中华电信的 MOD 内，您才可以看到一键申请 Netflix 会员的服务。也就是如果您所在的地区没有签约的网络服务提供商，又或者硬体规格或是软体界面无法达到 Netflix 的要求，它是不会给你认证的。没有 Netflix 认证的视听产品，哪怕你已经购买它的会员，你顶多只能享受 720p 的影音品质，花同样的钱却只能享受低品质的影音服务，您能接受吗？言归正传，有些东西是小不如大，但有些东西是大不如小，小不如完全忘记它的存在。第一眼看到 Dynalink， 被它小巧玲珑的体积所震撼到，我心想，这么小的电视盒子真能有什么好的表现吗？没想到结果完全颠覆了我的认知。小巧的 Dynalink 除了 Made in Taiwan 之外，还拿到了美国 UL 的认证。光是要拿到这个 UL 的认证，相信以市面上的电视盒来说，已经屈指可数了。Dynalink 的体积大约是小米盒子的1/3，价格也是市面上主流电视盒子的1/3，但功能、画质与操控体验却强过市面上大部分的电视盒。我深信它是截至目前为止市面上最超值的电视盒子了。遥控器的大小跟小米的遥控器几乎一样大，本身的触感跟小米一样，没有塑料的感觉，非常的高级。按键的回馈感也非常的扎实耐用的感觉。因为可以直接语音遥控，所以遥控器按键只有简简单单的几个常用按键。比较突出的是它有别人没有的 Netflix、YouTube 跟谷歌商店的一键直达按钮。光是仔细看了它的遥控器，就知道厂商的用心，因为细节决定成败。小米电视盒的遥控器是采用了 RFID 的设计，因此可以做到无指向的遥控方式，也就是遥控器不管对着任何一个方向都可以操控电视盒。Dynalink 的遥控器本身除了有红外线遥控，还贴心的设计了蓝牙连接，所以开机时只要遥控器完成蓝牙配对，
同样也可以做到无指向遥控，这真的是大大增加了操控的便利性。尤其是当我们看电视看到昏昏欲睡时，想换台或关机的时候，若按了遥控器没反应，还要爬起来将遥控器对着电视盒子才能执行，保证睡意全消，眼睛瞪得大大的，直到东方发白。也因为蓝牙连接，所以 Dynalink 电视盒可以藏在电视机后面哦，让您完全忘记它的存在，更不会影响客厅的装潢。相信又有网友嫌我话多了，这是因为我每次看到好的产品，总是会忍不住针对一般人比较少注意到的细节部分多说两句，还请大家多多包涵。现在我们开机，进入 Dynalink 的首页后，相信您一定跟我一样不由得心中发出赞叹，哇哦，好 Apple TV 啊！是的，它摒弃了传统电视盒子方格式的操控界面，而是采用了 Apple TV 条列式的设计。首页不再百花齐放，广告乱飞，而是简洁的只显示了可以自定义的频道，比如应用程式 Netflix、YouTube 等等。而 Netflix、YouTube、谷歌商店在遥控器上都可以一键直达，真是符合古奇哥简单粗暴的原则。我们先测试一下连线速度，我的天哪，简直破表！这个 Dynalink 为了缩小体积，所以没有设计 LAN port， 只能采用 WiFi 连接路由器。我目前采用的是中华电信 300M 下载 100M 上传，而 Dynalink 这个用 WiFi 连线的速度简直逆天，让我一度怀疑是不是测速程式有问题，但经过我反复测试，这是真的，竟然能够达到几乎跟我申请的连线速度差不多，这简直就是用 LAN port 连线才有可能达到的品质，难怪能够拿到 Netflix 的授权。看到这个表现，让我对 Dynalink 又多了几分敬意，体积小，智吸高，物美价廉， CP 值破表，有点类似台湾的处境一样，地方虽小，但在很多领域的产品却是可以踮一踮脚就可以令世界市场为之震动的。在谷歌商店内，您可以下载您所喜爱的任何程式，无论 Facebook、股市看盘软体、游戏、影音、音乐播放程式，还是教育或工具软体，你怎么开心怎么来。因此，无论您想看台湾或世界各国有线电视的节目，直接下载软体就好了。况且，现在绝大部分的媒体在 YouTube 内都可以找到了。我们利用遥控器上的一键直达，打开 Netflix， 4K 的品质看起来真是赏心悦目，再加上所有的影片都有中文字幕，无论地狱厨房、后羿骑兵，还是动作大片纸房子。以下是纸房子的相关资讯。杜比的影音震撼加上细腻的画质，让你连每位演员脸上的毛细孔都清晰可见。难怪那么多演员要去进场维修，因为在 4K 的画质下，每个人的肤质一览无遗。Netflix 在 Dynalink 盒子内的表现流畅有序，操控时的反应速度比直接操作第4台还要顺畅。到目前为止， Dynalink 已经完全虏获我，再也回不去了。这种感觉就好像您使用过智慧型手机后，您还会愿意使用传统按键式手机吗？不用我说，您也会做出明智的抉择的。接着我们测试一下 YouTube。 台湾的股票市场金金涨，喜欢看股市的人不在少数。我们在遥控器上按下谷歌商店，下载任何一个股市软体，我这里选择三足股市，下载并安装后可以跟手机同步。您再比较看看，您还想用手机看股票吗？大萤幕大享受，添加自选股只要语音输入红海，添加完成，手机内也自动同步了。要买卖时，因为市场的价格瞬息万变，您可以在手机上操作，电视盒子内也会自动同步哦。这样强悍的电视盒子，价格多少呢？原价1990，现在特价低到令人不敢置信的新台币1680，真是贴心的台湾好儿郎，给个赞。价格甜到我都不好意思跟他们争取古奇哥粉丝优惠价了。
购买的链接我会放在影片下方的说明栏内，您也可以直接扫描现在页面上的 QR code， 就可以一键直达购买页面了。小而美，小而强，小而无所不能。台湾在地的企业需要大家的支持，全新的美式操控体验，我为它而骄傲。最后，厂商还提供了2台 Dynalink 电视盒给大家抽奖，只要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您最喜欢 Dynalink 的哪一种功能，我就会在2021年7月17星期六晚上8点抽出2位幸运的粉丝，各赠送您1台 Dynalink 电视盒。以上就是今天的视频，喜欢我的视频请订阅分享加点小铃铛哦，你的鼓励我的动力。